松茸和其他蘑菇最大的区别就是贵。早在宋代，人们就在松树的下面发现了这种菌类。这蘑菇长在松树下，看起来又像鹿茸，就叫它松茸吧。但是发现归发现，其他蘑菇的生长状态是这样的：哎，快长大，快长大，快来吃我，快！而松茸的状态是：小朋友，你是否有很多问号？别的蘑菇恨不得一夜冒出来，可它偏要用5年时间才能长成一个蘑菇。更重要的是，松茸摘下来后，长了5年的松茸，我要留给我孙子吃。哎，这货的保质期不超过3天，所以数千年来，松茸在中国一直没什么市场。但痴迷于松茸的国度是日本，日本人想吃到松茸是需要去拍卖的。好的，我们刚刚以888亿元拍卖了不白丝签名的短裤，接下来将拍卖一颗松茸。日本最好的松茸可以卖到每公斤上100万日元。松茸在中国最著名的产地就是香格里拉，这里的松茸看奶help you sir。哎呀，画错了，是这个香格里拉。这里的松茸肉质细嫩，香味极浓。哎，看看人家，一摘下来就坐着专机出趟国，分分钟身价过100万。我是不白痴，我真是太有文化了。